花花，你看咱院子这菠菜长势美不美？美得很么？你看这叶叶黑溜黑溜的。你这不管了，今儿拿这菠菜，我跟你说，给吃个溜菜面，美得很。能行不？你这去给咱把韭菜一摘去。我不摘，我去哄娃去。放点酱，再放点盐、面粉。走，带你找爸爸。田农，被你娃给你推来了。好，这天气也暖和，你这里玩啥？我给咱做饭。雨桐，看，妈妈给你摘个小花花，给，看好不好看？雨桐，雨桐，嘿，不揪了，这花揪完了。哎，不揪了。揪下来，上午给你下面的啊，快揪，给你上午摘菜。哎，这不敢吃，还没吃实的。菜油、韭菜，放盐、调和面。盐水，放上盐，调和面。鸡蛋。豆芽菜，放上盐，倒点生抽、醋、味精，西红柿鸡蛋，难喝的韭菜，放些蒜、葱花，放些拉面丝，调和面。田农，看你今儿这溜菜面咋做的？人家又筋又长的，还不短。咋做的你这都不管了，你光吃就行了。你就光说美不美？美得很。美得很是这，几个要碗面上去，我吃丁汁。拉盆火没拿碗火。要说拉马血呢？